志玲结婚在当时引起了网友和粉丝的热烈讨论，很多人纷纷发来祝福。在结婚的晚宴，林志玲一身流苏薄纱短裙，白皙光滑的皮肤在大长腿的映衬下非常性感迷人。如今距离结婚也有一段时间了，被爱情滋润的林志玲身材也开始出现了幸福的丰满，简单的牛仔服搭配深 V 短裙，让林志玲看起来既性感迷人又热辣魅惑。现在的林志玲常常和丈夫出席一些日本的活动，性感丰满侧漏大深 V 让林志玲看起来分外惹眼，如今的红唇让林志玲女人味更足。现在的林志玲仿佛越活越年轻，身上不光是性感的御姐气质，也出现了可爱的少女风，黑色的镂空斑点设计既把身材完美的展现，更是看起来分外可爱。当然了，网友和粉丝还是喜欢走性感御姐风的林志玲。